那是当看成哦，张经理哦，和你的 commission 一定袂少诶。你讲，我是不是你的福星？你是不是爱好好啊？感谢我一下。我当然是以身相许啊。那呢？你今嘛就当开始啊。你这歹查某，真正是不安好心呢。一心一意想要霸什么？我多啊，阿雅君哦，今嘛无闲，伺候你的妈妈，所以我替我好姐妹分忧解劳，替伊无闲出来底工课啊。今日呢，能够等上。妈妈竟然连下市场遐无水准的人来侮辱我，这口气我绝对吞袂落。请问蔡正祥的老师敢是伫咧樱花店？刘翔，我真是很冤枉。我就跟你讲，哎，这么命难了。你闭起来，闭起来。闭嘴啦！你干什么？我立立我都。我的妈啦！安娜啦！我的头毛被搞掉我啦！小俊，奈雄走来，我来突击检查。看你哦，是不是伫个外背啊，头到唱成杂物？真的有可能啦，咱阿婆真无简单，才好好的呢，我哪有可能换背你？志祥，你一个人在吃饭吗？啊，伊不是讲要介绍什么人给你认识？有啊，我甲因朋友已经见过面啦。阿姨跟朋友先走啊，我就想讲哦，迄菜点点的无食会拍算啦，所以我就想讲食饱才转去啦。是啊，嗯，好嘞，吃侪啦，来来，坐一吃，坐一吃，哦，坐一吃，好啊好啊。什么声音？屁的声音，刚刚是阮。弄什么声音？我是我啦，接到迄老摊啊，开阿空啊。你讲知影你妈妈甲遐厝边的人有偌过分？因一直找机会甲我刁难，而且我做啥物代志，因拢无介意，一直搞到蔡振祥，替我算计啦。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我搁听到声音吗？哎呀，君啊，我想讲哦，我想要唱歌给选民听，啊，你听我的歌声安怎？蔡振祥，你到底是在创啥？我拄才就这种听到声音。啊！干我！没有，我得给吹吹。我啊，这是啥？我咋着？哎，好这啊！啊，应该是哦，迄进前的人客哦，用这啦，来拍家抓啦，哦，太过离谱啊啦！用这物件来拍家抓？嗯，这参加那一个人家泰哥，我要去客诉。哎，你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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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哦，我咧选举哦，你卖了代志啊啦。什么了？什么代志？我是气袂过，好不好？哦，既然这哦，环境啊无清气，无咱卖吃，来来等，好，来等来等，哎，包包包包。新疆怎么都泰哥？真是哟，就泰哥，哦，不敢抓嘞。来来来。啊，我今仔结果是安怎？你一切拢正常啊，就是讲咱会甲咱人工受孕的计划取消。啊？医生，你不是拄则讲阮太太一切真正常，是安怎搁要取消计划？刚刚是因为我这边出问题。我会取消人工受孕的计划是因为哦，恁太太已经有心啦。哈？我已经有心啦？那照这个超音波的主人来判断哦，应该是咧李先生受伤之前，你就已经有心啦。君姐，那我家己囡仔，你有愿意无？慧婷，啊，你哪会这尼啊大条神经啊？连家己有心，讲唔知影啦。杨贵俊杰，那看起来才就无啥欢喜啊。我也是无啥欢喜，我是咧为我囡仔未来咧做打算、做计划。啊，唔免想到遐尼啊远，即摆上重要的是甲慧婷身体顾好。对啊，啊，即摆囡仔有十步有十步啊。嘛较歹托诶，才当有心无偌久，要哪有可能知影？我也无经验啊，我要来知影。是讲啦，我是希望哦，慧婷巴肚内是查甫诶啦。啊，若无阿妈这么重男轻女，但是会知影俊杰是一个查甫，一定出事崩。你应该无希望我生是查甫毋则对，因为参像阿妈伊这么重男轻女，我若是生一个查甫诶，唔对，去影响到你伫你家地位啊。好啊，恁两个卖讲啊啦。啊！这慧婷有心是好事，你两个啊，唔通搞到最后气冤家，好个才好气氛拍歹去，真是。咱嘛先倒来房间啦，有咱两个坐遮，伊两个慢慢休困啦。老公，你希望我巴肚内底囡仔是查甫还是查某呀？不管是查甫的还是查某的，只要是咱的囡仔，我拢一定好好啊疼惜伊。虽然慧婷巴肚内底的囡仔是徐安康的，不过慧婷根本就唔知有徐安康这个人的存在。对伊来讲，伊一世人只有我李俊杰这个红婿，这个囡仔就是我李俊杰的囡仔。只要我以后继续迎合慧婷的红婿，继续迎合这囡仔爸爸，我就会得到我所唔问的一切啊！